走进大农大富森林深处，我们开始一场森林修行，踏着稳定的步伐竞走，将专注力收回到脚底与大地连接的瞬间。当呼吸越来越慢时，我发现时间竟然倒着走了，从未来走到当下，当下走到过去。选择一棵树静坐，随呼吸吐纳进入深层禅定，杂念如天空上的白云，如微微的凉风飘过，仿佛不留任何痕迹。